你好，我是 K-Bone， 今天要介绍的流派是秘术末日厄运枯萎正式版。经历了几天的时间，以及跟台服市场一番搏斗后，终于我们的末日厄运已经组成比较理想的状态了。今天就来跟大家介绍一下目前的配置以及提升的方向。我走的是直击暴击版本哦，如果对中毒版本有兴趣的话，欢迎去看 Change 老师以及巴哈版有人翻译的国外玩家的建构路线。那个版本呢有更好的防御面以及与直击不同的建构思路。我建构的版本呢属于几乎放弃生存的玻璃大炮，想要站着把王打了是不太可能啊，但是只要王一抬手那就是轰烂哦，千万不用手下留情。记得订阅并开启小铃铛，就不会错过之后的更多影片。喜欢这个频道的话，欢迎加入会员或是用抖内来给予频道支持。OK， 进入正题。秘术末日厄运枯萎的伤害层面以混沌暴击为主要的提升方向，由于我们可以拿到多爆球，再透过各种周边的额外效果，让一颗爆球可以提升到非常多的伤害层面，借此呢达成爆炸性的输出。防御面，哈哈，还是有啦，刷图上呢就是要小心一点。不过我们配置了三种位移哦，来应对各种突发状况，基本上还是建议啊，等级到了再来提升成这个不要命的配置，否则呢你可能会跟我一样哦，第三天90等。第四天也90等，然后数字就不会变了。先来看一下技能配置吧。主技能使用单诅咒配上末日厄运秘能爆发诅咒地面的基本四连配置。这个基本四连的运作原理呢，在之前的影片有讲解过了，有兴趣可以去看一下。这个配置从31等拿到开始，就能够一路带你穿过章节。后续的连线数提高之后，依照暴击资源投入的多寡，会有不同的串联配置。虚空操纵、附加混沌伤害、暴率、暴加、暴击后的暴击球，这几个辅助选择就依照实际的增幅高低来挑选即可。光环的部分，由于混沌直击难以从光环上找到增伤哦，主要呢是以元素进化、坚定这一类的防御光环为主。另外，开启了石化止血，在贫血配置下，能够让生命多少增加一点承受能力。如果你还在提升等级的阶段，建议呢先放弃石化止血哦，多开活力反抗期来刷图，才不会像我一样等级停滞。我是将反抗期跟活力穿上傲慢，用生命保留来开，剩下的生命呢还能再用来开一个约 10% 左右的保留光环。相应的血腥杀戮拿伤害范围，或是用时空裂隙用来紧急脱离，都可以依照个人喜好来挑选。再来使用了神圣祝福搭配狂热启发来拿打王增伤。手套呢，我们使用了磁壶来快速的叠加多个诅咒。在手套上呢，我们放了衰弱跟绝望。注意哦，我们并不是使用磁壶来挤咒触发末日厄运的伤害哦，我们只是用来上咒而已。磁壶的触发方式也可以看巴哈版上有人整理的末日厄运各种触发套路会诊，连结呢在底下的资讯栏。王战时的衰弱改成串磁壳印记，拿取更多的暴击能力加成。死亡凋零、法术图腾、多重图腾，在王战或是阵地战时可以放出来加快凋零的堆叠。熔岩护盾用走路释放，在刷图时能够规避一些危险。最后位移使用了盾冲、双连之顺来应对不同的跑图需求，也可以呢依照自己的喜好调整。天赋与升华的部分，升华使用诅咒大师、秘术家，依序呢点出爆炸、混沌、爆球。由于我们的范围非常的大，一次能够伤害的怪物量搭配爆炸，能够清理的更加干净。前期呢也能够搭配火劫，让刷图的手感更加丝滑。天赋的部分以左侧的暴击球为目标，沿路呢点出伤害、诅咒、光环圈，暴击则可以晚一点再投资哦。专精部分点出生命、诅咒相关、光环、暴击和法术圈拿伤害，或者拿爆伤减免、阻碍等等，可以选用的点数非常多。因为诅咒耗魔很高哦，手套自动上咒也会额外的消耗魔力，所以点出了异能魔力。如果跟我一样追求伤害，那走贫血版本，点出苦痛领取就能够把伤害再拉高。星团珠宝呢，预计使用两具四钟哦。目前呢，仅仅开启一圈，因为超级容易死去啊，没有办法练等。巨型呢，使用八天法术星团大点找秘能英雄进化涌现。另外一个呢，使用八天混沌的找 30% 增加伤害的大点即可。建议哦，不要洗出邪恶棺木，跟我们之后的提升方向相冲啦，不然就是要等到时候再换了。中型使用暴击率星团找苦痛之击压力点，也可以找迅速逃离来增加刷图手感。珠宝的部分，一颗激进的信仰，人民找神主，将关键天赋转为内观信念。我们总共会有10颗爆球，总共能够拿到 30% 更多伤害。要注意购买前哦，先去 POB 看一下是否会把一些重要的天赋转换掉，像我的血量就没了，超级可悲。再来，由于我们的天赋走向，力量敏捷会极度的缺乏，因此使用审慎计划来补力量。剩下的空间就用一般珠宝找法术、全域暴击加成，也可以用来补足生命、能力以及抗性。众神殿与盗贼的部分，主神永远的海洋王，玻璃大炮没得选，不被晕两次呢就还有逃跑的机会。
副神找艾贝拉斯，贫血遇到燃烧地面真的是太棒了，请一定要拿额外能力。盗贼的部分，哈哈。装备的部分，我们使用了真的很多的很多的传奇哦，为的呢就是把伤害推到极致，剩下的空间除了补生存，还需要把运作所需要的条件补上。头盔跟手套我们一起讲，磁壶在前面有提到了，是用来快速上多咒的手段，搭配头盔德瑞的蔑视，能够获得大量的混沌点伤。头盔附魔找刺客印记的效果，或是相关光环的保留。我有跑到末日厄运的附魔啊，但是好像没有实际效果，还蛮难过的。不排除之后会提高、哦。鞋子呢，使用瑞勒盖许的急躁，在静止时能够把球拿好拿满。由于我们每次释放诅咒，那个一个瞬间都会是静止的，但移动的时候呢，少了红球的减伤，身板会更加脆弱，自己要小心。也要注意呢，是否真的有补满抗？这个流派真的已经够脆了、哦，不要动起来还自咒元素要害耶。胸甲呢，使用黄装补血补抗，用智力基底呢可以拉高能盾，让充能速度不会赶不上消耗。红蓝王上坠找光环效果或是法爆来拿去增伤。项链使用红王支配的永恒斗争，除了有逆天的 15% 扑杀，还能够补足大量的利敏。上坠在有资金的情况下呢，记得找光环效果、诅咒效果或是保留效用等等哦。徒有找灌注来省下天赋点。戒指哈哈非常的丑，基本上就是补血补抗补利敏，也可以使用混侵蚀基底，用金髓点出混沌伤害词缀来最大化提升伤害。腰带找硕者或是圣战士基底，目标呢是后缀的冷却恢复率。由于末日厄运有冷却哦，配合冷却恢复率来提升档位，能够拉高短时间内的触发上限。基底如果不缺力量，可以找冥河腰带查神元珠宝，多拿到一些额外的词缀效果。武器前期呢可以使用艾普之怒，有非常大的混沌附加点伤，高施术对手感也很有帮助。后期呢，拿上潜能魔棒，大量的法术伤害及加一爆球是最好的伤害选择。这里要做一个 POB 的刊物哦，在 POB 中我捏了一把加二法杖，给予机体呢约 25% 伤害提升。但是很残酷的事情是，在游戏中实际测试却发现哦，加一法术技能宝石的词缀无法套用到末日厄运上。后续呢，用 POB 找提升方法的话，请务必要注意一下这一点哦。副手呢，使用轮回拿取加二爆球，以及每球加 16% 的法伤。轮回的吊球副作用会被我们的禁止鞋规避，感电也会被元素进化免疫，因此请安心的穿起来。至于拿双潜能会不会比较强？答案是不会，轮回更痛，而且还能够顿冲，又非常的便宜，完全没有不用的理由啊，超级推。唯一的缺点大概就是产量太多了哦，囤货应该很困难。不过还是请你们加油，请赶快囤哦，这样我才能用下一部影片来让你们赔钱，好吗？最后简单讲一下药剂的部分，就是血水、护甲水、跑水。增伤选择有硫磺、宝钻，在满爆以前也可以用，后面满爆呢就不需要了。我自己很不喜欢打完喝水啊，所以基本上都是洗刷图用的。如果你想冲一下 DPS， 那黄黄水的增伤也可以考虑。以上呢就是我目前的配置，看国外好像很多人都玩中毒哦，血量跟生存都相当不错。我的话只是追求伤害啊，完全已经不管什么生存了。但无论如何呢，末日厄运这个技能随着这一次改版浮上台面，其实是我非常乐见的。旧技能多数都已经被玩透了，有料没料也早就拍板定案。借由一些系统性的改动，顺便对这些技能进行翻新，让 POE 这个标榜多元的游戏更加符合我心里的期待啦。希望往后的改版哦，官方能够继续这个路线。那我这边也对大家很抱歉，玩得太疯了，剪片一言再言，让大家等到现在真的是拍谁哦。至于这个不怕死的配置有没有符合你的期待呢？欢迎在底下留言与我分享。喜欢的话也别忘了按一个赞，感谢你看到这里。那我是 K-Bone， 下回见。